乌军夺回红军城，10万俄军溃退，装甲寸步难行。乌蛛网行动猛烈出击，无人机炸俄关键空军基地与炼油厂。俄军赫尔松空战失利，俄内部黑枪暗杀将军曝光。美俄紧急筹备峰会，特朗普强硬施压普京。俄联邦预算赤字飙升超预期，普京面临前所未有经济崩盘压力。俄和巨人沦为纸老虎。中俄联合军演安全或受重创，中国或成川普下个制裁目标，高加索和平突破俄罗斯全力真空。俄乌战争持续已逾3年，双方损失惨重，战火依旧不断。近日，乌克兰传出重磅消息，乌军已全面收复红军城，并成功驱逐残余俄军。据悉，乌军在红军村方向发起3路反击，尽管西南方向有俄军小规模渗透，多为3-5人一组的轻步兵，但被乌军狙击手和无人机轻松击退。乌方最为警惕的是东北方向俄军可能对E50公路补给线构成的威胁。还有消息显示，乌军第7空降突击军作为主力防御部队，不仅彻底清除盘踞在红军城的俄军，还多次击退试图渗透的小股俄军。军事频道发布的视频显示了乌军在当地清剿敌军的作战画面。另外，俄军在红军城战区虽部署了约10万兵力，伤亡已逾万，但兵力分布在围困红军村的3面战线，密度并不高，难以集中突破，只能依靠步兵蜂群战术缓慢蚕食乌军阵地。其困境主要有2点：重装部队进不了乌军防区15公里，机械化纵队一旦出动，必被无人机与远程炮火精准打击。乌军构筑了20公里宽的无人机火力墙，兵力难以集中，俄军稍有大规模集结，就会被卫星和侦察无人机发现，并遭到集束弹药与空袭打击。例如，在扎波罗热战场，乌军无人机发现俄军向卡米安斯克村移动建筑集结，米格29战机随即投下铁锤精确制导炸弹，直接夷平目标，炸死37人，无一生还。此前俄军之所以能短暂渗透并插旗，主要是乌军采取点防御而非连续堑壕防御，防区间存在数百米空隙，摩托化小组趁隙而入，但这些小股部队最终大多被歼灭。有分析认为这是乌军诱敌深入的战术。目前乌军兵力虽少，但因防御面积小，密度反而高，火力更容易集中。尽管双方兵力集结规模可观，却迟迟没有爆发营级以上的交战。乌军的2条补给线依然畅通。军事专家普遍认为，俄军若想真正夺取红军村，必须投入重兵发动集团决战，而非依赖小股渗透。乌军统帅希尔斯基将军显然在等待这一时机。敌不动，我不动；敌若动，我先动。目前的战场气氛，正是双方主力尚未亮剑前的静默对峙。突发消息：8月8日，乌克兰对俄罗斯罗斯托夫州的米列罗沃空军基地发动夜间突袭，引发剧烈火灾。现场流出视频显示，机场区域火光冲天，多处目标被乌军无人机精准打击。尽管俄罗斯方面称火灾源于油罐爆炸，但纳瑟卫星火灾图像确认火灾发生在机场位置。此次袭击被视为乌克兰蛛网行动的新一轮行动，类似此前2025年6月1日大规模无人机袭击俄本土多处空军基地的战略模式。自蛛网行动启动以来，乌克兰已对俄远东及多地空军基地实施连续猛攻，造成数十架俄军战机损坏。近期，乌军总参谋部报告称，成功摧毁罗斯托夫地区俄军师级 S-300防空阵地，导致俄方弹药库爆炸。罗斯托夫的铁路和能源设施也在过去1周频繁遭受袭击，使这一区域成为俄乌冲突的焦点。此外，8日清晨，乌军还对克拉斯诺达尔边疆区的阿菲普斯基炼油厂发动空袭，造成油罐及关键设施受损。该炼油厂年处理石油占俄罗斯总量约 2.1%， 年炼油能力约700万吨。据悉，当时炼油厂发生剧烈爆炸，火光冲天，浓烟滚滚。官方表示，
爆炸起因是无人机残骸坠落，引发了炼油厂内用于天然气及天然气凝稀油处理装置的连锁爆炸。俄方将此次事件列为最高级别的第4级紧急应变状态。此外，稍早前，阿德勒油库也遭乌克兰第14无人机团袭击，至少引发20余次爆炸，严重扰乱了索契机场的正常运营。此轮袭击对俄罗斯重要城市造成明显冲击。在赫尔松战场，俄空天军昨日再次尝试摧毁克拉贝尔岛大桥，对此前未被炸毁的桥面补刀。然而，这次行动并不顺利，乌军防空导弹及时升空拦截，一架俄军战机在黑烟中仓皇撤离，极有可能已被击落。目前，由于该战区情报滞后，战机的最终下场仍在确认中。在防空战线上，北约驻乌克兰援助与培训副司令麦克·凯勒少将透露，几个月前俄军损坏了一套爱国者防空雷达，德国工业界起初判断无法修复，新购替代品又需数年才能交付，但德国空军雷达专家接手后成功将其修复，并在7月底送回乌克兰。就在上周，这套雷达成功拦截2枚俄军巡航导弹，彰显德国军工的隐秘实力。在本土安全防御上，由于乌克兰无人机袭击造成的巨大损失，俄罗斯宣布将在莫斯科地区新增部署15套防空系统。然而，受西方制裁与零部件短缺影响，这批系统均为苏联时期产品，技术水准落后。军事频道报道，8月7日晚，乌克兰军队使用19架无人机和9枚风暴阴影巡航导弹，再次袭击了俄罗斯占领的克里米亚地区。尽管俄方声称成功拦截了所有来袭目标，但塞瓦斯托波尔港口遭受严重破坏，当地居民多次听到爆炸声，现场浓烟弥漫，随后刻赤大桥被迫再次关闭。同时，乌军远程无人机群袭击了伏尔加格勒州苏洛维基诺的2座火车站，引发大火，多段列车和铁轨被毁。俄方称火势已得到控制，但纳瑟卫星监控显示火势依旧持续，伏尔加格勒机场航班因此受限。苏洛维基诺车站是俄罗斯向南部战场运输物资的重要交通枢纽，乌方10天内以第3次针对该地区交通设施发动袭击。由于俄罗斯铁路为军民两用，乌方攻击被视为针对军事目标。此外，库班河畔的斯拉维扬斯克地区俄军炮兵旅也遭乌军无人机轰炸，损失惨重。与此同时，俄罗斯国防部日前追授阵亡于2024年11月10日卢甘斯克的第25集团军第67摩步师第19坦克团团长叶夫根尼·拉德诺夫上校英雄称号。然而，最新流出的前线视频却揭露出惊人内幕。呼号少先队员的拉德诺夫并非死于乌军火力，而是被部下黑枪击杀。拍摄视频的俄军称，拉德诺夫长期辱骂，漠视士兵生命，甚至扬言死的人越多，我的军功就越多，并对阵亡士兵家属进行严重侮辱，最终引发部下的致命反击。国际援助方面，亚塞拜然和土耳其的坚定立场格外引人注目。据标准报报道，亚塞拜然正以3班倒模式24小时生产炮弹，源源不断运送至乌军前线，并派出雇佣兵直接参战。土耳其则在军事、外交和经济领域给予全方位支持。与一些国家的犹疑观望相比，这2个国家的行动无疑是雪中送炭。正如评论所言，历史会铭记真心修补正义的人，也会记录那些虚与委蛇的身影。据媒体报道，美俄领导人可能于下周举行会晤，地点包括匈牙利、意大利、瑞士及阿联酋等，为的是展现中立的调解姿态。特朗普方面态度强硬，明确表示若普京拒绝与泽连斯基会面，将取消美俄峰会。白宫高官消息显示，特朗普要求普京与泽连斯基先行会谈，否则峰会免谈。此举既意在强化其和平推手形象，也意图向普京施压，争取在国际舆论中掌握主动。分析人士指出，普京坚信自己在这场战争中占据优势，目标是削弱乌克兰军事力量，
阻止其加入北约。卡内基俄罗斯欧亚中心的分析师斯塔诺瓦亚认为，尽管普京可能用各种措辞包装他的要求，本质上仍是希望乌克兰停止抵抗，西方停止武器援助，实质上让基辅投降。部分观察家认为，特朗普急于促成停火协议。前英国驻莫斯科武官福尔曼警告，这种急切可能被普京利用，换取象征性让步，同时维持战争状态，最终让俄罗斯坐收渔利。据悉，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坚决表示，绝不在领土问题上做出让步。匈牙利总理欧尔班呼吁法国和德国领导人直接与俄罗斯对话，但此提议未获欧洲主流响应。白俄罗斯表示愿意承办美俄乌三方会谈，俄总统普京也频繁与各方沟通。波兰总理图斯克则公开表示，俄乌冲突可能很快冻结。另外，泽连斯基在美总统特使威特科夫访莫斯科后表示，俄方表现出更明显的停火意愿。他强调国际压力正在发挥作用，但警告俄罗斯不能在细节上欺骗乌克兰或美国。泽连斯基已提议尽快召开安全事务顾问会议，统一立场，推进和平进程。他强调乌克兰将坚决捍卫独立，要求俄罗斯结束战争。8月7日晚，泽连斯基与多国领导人密集通话，确保盟友坚定支持乌克兰主权与领土完整。欧盟及英法德三国达成高度共识， G7 和北约大多数成员国明确站队基辅。泽连斯基认为，即便特朗普态度反转，乌克兰仍有信心赢得战争，并在谈判桌占据优势。8月8日，泽连斯基与波兰总理图斯克通话，围绕多项关键议题交换意见。图斯克会后向媒体表示，感觉俄乌冲突可能很快冻结，虽然战争不会立刻结束，但局势或将陷入停滞。图斯克提到，当天是特朗普最后通牒的截止日，乌方虽谨慎但乐观，期望包括波兰在内的欧洲国家共同参与塑造未来停火及和平安排。两人一致认为，乌克兰、波兰及其他欧洲国家必须巩固安全基础，实现可靠的和平。泽连斯基对波兰的支持表示感谢。民意调查方面，基辅国际社会学研究所8月7日发布的全国电话调查显示，76%的乌克兰民众坚决反对俄罗斯提出的和平计划，视其为牺牲主权的侵略性方案，只有17%表示可能接受。相比之下，54%的受访者支持乌克兰与欧洲联合制定的和平方案，显示对欧洲主导的安全保障和平方案信任度逐步上升。据悉，俄罗斯和平方案核心内容包括乌克兰大幅削减军队规模，限制武器发展，永久放弃加入北约计划，乌东4州由俄方控制，乌克兰正式承认该领土归属俄罗斯并放弃主权主张，美国与欧洲取消对俄全部制裁，乌克兰可继续推进加入欧盟进程。美国和平方案则包括欧洲国家不含美国为乌克兰提供安全保障，俄罗斯控制目前占领地区，乌克兰继续推进欧盟进程，美欧全面取消对俄制裁。乌克兰与欧洲方案强调提供可靠安全保障，俄罗斯继续控制部分领土，但不被乌克兰及国际社会承认，推进欧盟进程。美国逐步放宽对俄制裁，但不谈削减军力和限制武器装备，这属于国家主权防务范畴。俄罗斯财政部8月7日公布数据显示，截至7月底，联邦预算赤字飙升至 4.9 万亿卢布，约614亿美元，已超过2025年全年预计赤字 3.8 万亿卢布的 30% 以上。这一缺口扩大，与克里姆林宫将国防开支推升至冷战以来最高水平密切相关。同时，多名俄官警察告，经济衰退风险正在加剧。财政部指出，仅7月1个月赤字就增加 1.2 万亿卢布，主因是国际油价下跌。今年前7个月，俄罗斯已花掉 42.3 万亿卢布年度预算中的 25.2 万亿卢布，而传统的年底支出高峰尚未到来。7月收入为 2.7 万亿卢布，支出则飙至 3.9 万亿卢布，环比增长明显。名义收入同比仅增长 2.8%，
但支出暴增 20.8%。经通胀调整后，实际收入反而下滑。石油与天然气收入依然占联邦收入约1/3，但前7个月同比下跌 18.5%， 跌幅较上半年扩大。财政部将油价疲软与卢布走强视为主因。截至8月8日，布伦特原油价格降至每桶 66.40 美元，创下自6月以来最大单周跌幅。反对派政治家、前政府顾问弗拉基米尔·米洛夫指出，克里姆林宫正动用储备金填补赤字，并为战争融资。即便修订后的预算也建立在每桶70美元油价的假设上。他强调，制裁、国际孤立与贸易链断裂是物价飙升的根本原因。据俄媒生意人报报道，面对军费压力与高通胀，政府正考虑对蔬菜、乳制品和禽肉等民生必需品实施价格上限。美国总统特朗普则将俄罗斯的经济压力与他推动的和平进程联系起来，认为石油收入下滑或迫使普京重新考虑乌克兰战争的走向。近日，乌克兰国防部情报总局震撼披露，乌军成功获取了俄罗斯最新战略核潜艇波扎尔斯基大公号 95A 级的大量机密文件，内容涵盖作战指令、工程蓝图、操作手册、船员名单、潜艇示意图以及每日航行日志等关键资料。这艘潜艇于今年7月24日刚刚服役，情报泄露仅相隔11天，引发国际军事观察界高度关注。这款被西方称为核巨人的 95A 级核潜艇，是俄罗斯海军现代化的重要标志。普京在交付仪式上曾强调，这类潜艇将保障俄罗斯未来10年的国防安全，并宣布未来5年将继续建造新型核潜艇。目前，俄海军已有70多艘舰艇正在建造中，显示出强劲的扩军势头。然而，在俄罗斯高调展示其海军实力的同时，乌克兰方面的情报突袭令局势出现重大逆转。乌军不仅掌握了该核潜艇的详细构造，还能精准识别所有 95A 级潜艇的技术特性与弱点。乌方声称，这些机密足以使这款俄国杀器沦为纸老虎，对俄罗斯的海军力量形成严重威胁。当前俄乌冲突陷入僵持，俄罗斯军队正面临来自美国的2度倒戈压力以及自身军事资源紧缺的双重挑战。此前，俄军已封存其唯一航母库兹涅佐夫号，转而将资金重点投入舰队现代化建设。此次机密外泄，无疑重创了俄罗斯新一代海军战略部署。更具战略意义的是，俄罗斯正与中国开展联合军事演习，重点涵盖潜艇救援与联合反潜作战。尽管本次演习并未派遣波扎尔斯基大公号，而是由特里布茨海军上将号反潜舰和格罗姆基号轻型护卫舰参演。分析人士警告，若潜艇核心技术资料被泄露，势必引发连锁反应，影响整体海军部署及中俄联合演习的安全稳定。8月6日，美国总统特朗普在白宫接受记者采访时表示，正考虑对从俄罗斯购买石油的国家加征关税。除以针对印度采取措施外，中国也可能被纳入制裁范围。当有记者质疑为何仅针对印度而未对同样购买俄油的中国采取行动时，特朗普回应称，你们将会看到更多国家受到制裁，也会看到大规模的刺激制裁，并明确表示，对中国采取惩罚性措施的可能性确实存在。就在同一天，特朗普宣布对印度加征 25% 额外关税。理由是印度是俄罗斯石油的主要买家之一，这是继7月30日已对印度进口商品加征 25% 关税后的又一轮贸易打击。8月4日，特朗普还威胁将进一步提高印度关税，并处以罚款。据乌克兰国家通讯社报道，美方早前已通过一项行政命令，要求对全球从俄罗斯直接或间接进口石油的情况进行追踪监测。该命令规定，美国商务部将会同国务院、财政部等多部门高官定期向总统提交分析报告，并提出可能的惩罚建议，包括制裁或对该国进口商品征收最高 25% 的从价关税。特朗普还延长了因俄罗斯在乌克兰行动而启动的全国紧急状态。
并将针对印度的额外关税列为对俄经济施压的重要手段之一。外界认为，中国若继续大规模购买俄油，也可能成为下一个被加税或制裁的目标。另外，亚塞拜然和亚美尼亚的领导人已经在白宫签署了双边协议，共同开发经济机遇，旨在充分挖掘南高加索地区的潜力。据美媒透露，此次协议将赋予美国对一条长约42公里、被称为川普桥的运输走廊的独家租赁权。该走廊连接亚塞拜然与其纳戈尔诺卡拉巴赫纳卡地区。根据亚美尼亚官方报道，该运输走廊将依据亚美尼亚法律运营，美国则拥有土地的长期特许开发权，并可将其出租给任何联盟进行基础设施建设和管理。这一安排意味着，尽管亚塞拜然在纳卡冲突中以军事优势暂时收复失地，但长期的民族和地缘矛盾依然存在，且俄罗斯的传统调解角色正被美国逐步取代。未来，这种由外部大国介入实现军事隔离的模式，或将成为乌克兰东部停火后的管理范例。好的，感谢您一口气看到最后了，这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和支持。要看最全面、最及时准确的战场热点报道更新，就请每日锁定新冷战情势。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也请您点赞、留言、订阅，把视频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看到这个节目。想要赞助我们的朋友，可以打开超级感谢打赏赞助，帮助我们能持续做出更多好节目。谢谢大家。